今日暂别，十年后我仍去找你。好，嘘寒问暖，证明披甲而立。一定回来。都佛在上，神明在上，叩问其心，弟子失礼。你可曾动心？一动凡心，愿受不敬之法惩戒。动了，岂能受此至耻晦见？当削去仙骨，打下神水晶，体肉离骨身，要斩断俗念。等我回来，我们就下山，带你满天下的玩，好不好？你这小美人变成了大美人，怎么还是这么不近风情的？你说我这个满幽锦啊，尝尝，保证你吃了之后开心的说不出话来。